各位在北美地区的朋友们，大家好，我是林宏哲。2018年，我们中心将在北美地区各大城市举办有效学习、培养超强记忆力的免费试听课程。对于在这个21世纪知识爆炸的时代里面，如何培养一个有效学习的技能，增进自己的记忆力，是一个非常重要制胜的关键。我们在10几年来，在不同地区所办的免费试听讲座，吸引无数的对于学习上面有想要更上一层楼的个人及家庭来参加，并且取得非常好的学习效果。欢迎各位在家中里面有年长者，希望透过大脑的运动减缓老年智力衰退的问题，或者是在各行各业里面想要通过考更高的证照，取得更好职位的朋友们，一起来参加我们的免费试听讲座。欢迎各位打电话，我们的报名专线是626-385-8856，626-385-8856，让我们为您安排相关的试听课程讲次内容，并期待和您见面。感谢您，谢谢。